天下。我在上一集的节目里面谈到了台湾这个鬼岛上的一些资本家，我说他们没有文化水平。我举了三个人做例子。台湾的财阀资本家，第一个是粗鄙，像国泰的蔡万林啊；第二个是无知啊，像郭台铭；第三个呢，附庸风雅、附庸文化，像林百里。我分别举了例子，证明我这三项的分类。我顺便呢提了一下，我说有一个财阀，也是企业家，他的名字叫做张忠谋，满头白发，长的样子相貌堂堂。他是杭州人，在外国念过书，人看起来很有文化。当然他也不会花钱在推动文化的这一方面，可是呢他没有像蔡万林这类粗鄙，或者郭台铭那样的无知，或者林百里那样子附庸风雅。张忠谋还是规规矩矩的这么一个企业家，并不样子那样子的在文化方面显得无知或者是附庸。虽然呢他也没有说花多少钱做点好事来推动这个文化。有一次我在商业周刊里面看到了一篇访问，访问张忠谋啊，里面呢有一篇文章说台积电董事长张忠谋的苦思思考学，说没有独立思考就像留着别人屁股印的坐垫，这个坐垫呢别人屁股坐上去以后还没有放松，你就坐上去了，等于你坐在人家的屁股印上面。我看了这篇访问以后，又看到张忠谋引证美国林肯总统的一段话，我就想啊，果然张忠谋比起蔡万林来，比起郭台铭来，比起林百里来啊，果然有一点文化。因为呢他会引证美国以前总统林肯的话，可是我一看呢就发现呢，这段引证里面我随便一边看到一边写啊，有两行颠倒，五个错误，还有呢中译太差劲。我这看书啊随便就这样批改的。为什么有这错误呢？请大家先看看林肯这段话啊，所谓林肯这段话，因为最后我告诉你这是林肯抄别人的话。先看看啊，张忠谋说啊，他说是林肯说过的一句话，我觉得蛮对的啊。这是张忠谋的一句话，请看看林肯的这段原文啊。You may fool all the people some of the time. You can even fool some of the people all the time. But you can't fool all of the people all the time. 我把它翻成，大家看我的翻译啊。你可能欺骗多数人于暂时，你可能欺骗少数人于永久，但你不能欺骗多数人于永久。林肯的原文呢，他是用把多数人呢说成所有人，把少数人呢说成一些人，我把它从宽来翻译。所以呢按照林肯的原文呢，就是你可能欺骗所有人于暂时，你可能欺骗一些人于永久，但你不能欺骗所有人于永久。
我们才看原文啊。你可能啊作弄、愚弄、欺骗所有人啊，于战时 some of the time all the people some of the time 战时欺骗所有的人，你也可能啊怎么样呢啊，你欺骗作弄 some of the people 一些人 all the time 永远欺骗他们，但是你不能够作弄或欺骗所有的人 all the time 永远欺骗他们，就是我所意义的啊。你可能欺骗多数人于暂时，你可能欺骗少数人于永久，但你不能欺骗多数人于永久啊。或者改译成，你可能欺骗所有人于暂时，你可能欺骗一些人于永久，但你不能欺骗所有人于永久，就意思这个意思啊。张忠谋跟《商业周刊》谈这句话的时候啊，他没有翻原文，他是美国留学的，他就把这句话呢，大家看张忠谋怎么说的啊？他说：“林肯说过的一句话，我觉得蛮对的啊。You can fool part of the people all the time。”林肯原文里面不是 C A N 是 M A Y 啊，也不是 P A R T 是 S O M E 啊。张忠谋把它翻写念出来，把 May M A Y 讲成了 C A N， 把 S O M E 讲成了 P A R T 啊。然后张忠谋整个的又出来了，最后把这个 You can。就是这个 May 也是一样，应该是 May M A Y， 他讲成 You can 啊，然后 P A R T 应该是 Some， 他又翻成了张忠谋写成了念成了 P A R T 啊，他只是最后一句话说对，说背对了啊，就是 But you can fool all of the people all the time， 讲对了，前面两句还讲颠倒了，所以我才说他有两行颠倒。弄错就五个错误，还有中译太差劲，这一点呢，我必须说，中译不怪，好像不怪张忠谋，是《商业周刊》的主编们，他们为了使读者更清楚张忠谋讲的原文，是《商业周刊》编辑们把它翻译出来的，我必须说。《商业周刊》的老板金维纯是我的好朋友，可是他这个周刊从王文静接掌编辑以后，我认为在语文方面的水准很有问题啊。他们还写文章批评我，我觉得很可恶，所以今天呢，我等于报复他们一下，叫他们看看他们是什么翻译，大家看看怎么可以把林肯的话翻成这样子啰啰嗦嗦。大家看，把这句话啊，看到没有？按照张忠谋的这个句子啊 ，You can fool part of the people all the time， 翻成了一部分的民众，你可以长期的欺骗他们。这是什么中文呢？多啰嗦啊！什么叫做一部分的民众骗少数人于永久？我是这样翻，一句话就翻完了。或者翻译，你可能欺骗一些人于永久也可以，怎么能翻成这样翻？翻成了啰啰嗦嗦的一部分的民众，你可以长期的欺骗他们。另外一句话，看他怎么翻译的，你可以短期的欺骗全部的民众，这是什么中文呢？啊，我怎么翻？你可能欺骗多数人于暂时，你可能欺骗少数人于永久，或者说你可能欺骗。所有人于暂时，你可能欺骗一些人于永久。然后他最后一段说，你可以短期的欺骗全部的民众，但你无法长期欺骗全部的民众。我把他们连在一起念，你就知道他们翻译的多么菜多么烂。我念给你听啊，一部分的民众你可以长期的欺骗他们，
你可以短期的欺骗全部的民众，但你无法长期欺骗全部的民众。这什么翻译啊？啰嗦，不简练，不准确。所以看我里奥的翻译又来了，你可能欺骗所有人与暂时，你可能欺骗一些人与永久，但你不能欺骗所有人与永久。这才是好的中文嘛。所以我们知道，不是说中文我把它写出来就算了，翻译出来算了，你翻译这么烂，再跟着张忠谋这个错误的陈述结合在一起，所以说这篇报道泄了底。泄了什么底啊？泄了张忠谋的英文不过如此。而商业周刊的主编王文静以下的所谓的中文翻译也不过如此，出了问题。为什么我这么刻薄呢？为什么这么刻薄？就是说只要涉及这方面的范围，这是李敖的天下。涉及语文的妙处，语文的精妙之处，这是我们这一行的。连我们这一行，我告诉各位，我们都不敢轻易的这样草率的去引证或者陈述别人的话。什么原因呢？靠记忆力是不可靠的，记忆力常常会出错。所以像我们对记得很熟的东西，当我们要把它作为看板的时候，或者作为谈话演讲做节目的时候，我们都要很精确的这些文字，否则的话呢，就会闹出张忠谋这种笑话。还有在哪里呢？这话不是林肯说的，大家从美国人都知道，大家都知道这是林肯说的。其实可是林肯是个天字第一号的文抄工，他抄了很多东西啊。我在节目里也告诉过大家啊，孙中山所翻译的民有民治民祥 of the people by the people for the people， 说是林肯的话，说林肯也是抄别人的。林肯是个大号的文抄工，所以我们才知道很多的笑话就被我们看出来的，就查出来的。张忠谋虽然有文化水平，可是在这一方面呢，还是经不得李敖这样子给他折腾一下，还是会看出来笑话。为什么你李敖说是林肯是抄的？林肯抄谁的？林肯抄他的啊。这个人叫 Barnum， B-A-R-N-U-M， 叫 Barnum。 Barnum 什么人呢？巴纳姆是当年在美国最会作怪的一个搞大众传播的、引起大众注意的一个美国人物。他也认识林肯，林肯是抄了他的话。他在美国搞了全世界最大的马戏团，搞了很多的表演，都是世界级的。他是这么一个优秀的人，有趣的人，可是他也一路在作怪。作怪的是有名的，就巴纳姆。我给大家看了一个照片，这是他搞的那种全世界最大的马戏团，最大的马戏团。在马戏团里面啊，他在马戏团里面，大家看什么东西？公分，我的看，在63的部分。我拿个尺子啊，63，大家知道63多长多宽吗？就这么宽，这么长啊，63公分。他拿马戏团里面有一个人，就这么高，他能够找到一个全世界最矮的人，只有63公分，在他马戏团里面展出。同时还有那种连体人，最有名的叫做暹罗人啊，是个连体鹰。严格讲起来，这个连体鹰不是暹罗人，是中国人啊。他也把他们推出来展示啊。这个连体鹰是最有名的，在英文里面就暹罗连体鹰。暹罗就是中南半岛啊，我们叫暹罗，就现在泰国啊。这个连体鹰，他是事实上他们一对中国人。
这两个人呢很有趣，长大了以后呢还连在一起，各自讨老婆，各自生小孩子，两个人还投票，政见还不合，意见还不合。直到有一天另外一个人死了，这个连体婴这边的人就问他的儿子说他怎么样了，死掉了。哦，他说他死了，我也活不成了，他也跟着死掉了。这个巴纳姆把这连体婴也全世界向全世界推出，也展示出来，这是他最有趣的一点。更有趣的一点我告诉你大家什么，他没死就发了消息说他死了，全世界都以为他死了，他还没死。消息发出以后一个多星期他才死，提前发布自己的死讯，就是巴纳姆。啊，这个故事呢使我想起来最近台湾的一个女人在出版社里出了很多怪书的，叫做曹幼芳，一个女作家，她死掉了。她在前几年呢就说她要不要等死了后以后大家再追悼她，生前开追悼会，所以把她的各种朋友大家都找来，每个人在她生前就表示出来对她死后的态度。大家以为这是曹幼芳的什么新的点子，大家刚才看到的这巴纳姆这个事情告诉大家，他告诉大家提前发表他死掉了，这也不稀奇。大家看看你们都念过那篇文章的，叫做寄妹文，清朝的大才子袁枚啊，袁枚他在全集里面有篇文章讲一个老富翁，最后啊他说我死了以后你们来哭我，我看不到啊，我死了以后你们痛苦我看不到啊，最好生前就给我办丧事，使我看到什么人哭得好，什么人对我效忠啊。所以呢就大张旗鼓办了丧事，一路送他，当然没有把他送到坟地里面去，把他送到庙里面去了，后来他藏在庙里面，死在庙里面啊。所以我说像台湾的这种所谓女作家曹幼芳啊，我的前妻胡因梦的朋友啊，这种这一类的人都在一起的啊，他们这种作怪说自己生前要办什么死后的这种仪式根本不是他们发明的，从美国的巴纳姆到中国的清朝的才子袁子才笔下的富翁大有人在，这种洒脱并不是台湾鬼岛上的曹幼芳这些人才有的，曹幼芳这些人才有的。只要你肯读书，只要你肯找资料，你就知道全世界大有人在。这就是巴纳姆，巴纳姆讲了这句话，你可以欺骗多数人于暂时，你可以欺骗少数人于永久，但你不能欺骗多数人于永久，或者说你可以欺骗所有人于暂时，你可以欺骗一些人于永久，但你不能欺骗所有人于永久。这句话被他的朋友林肯抄走了，就流传出来是林肯的一句名言，到了台湾的企业家张忠谋的口里，他很博学的引证到林肯的话，虽然引证的很多的错误，更多的错误是商业周刊他们所做出来的这个翻译。严格说起来这些错误应该由周刊的编辑给纠正的，他们都没有纠正，所以使张忠谋在辽面前闹着笑话。妙天下，刚才我所讲的这段故事看起来过分的认真了，张忠谋引证了一句林肯的话，你李敖
会这样子揭发他的错误，你会谴责《商业周刊》，甚至还连累到林肯，你会揭发这句话根本是林肯文抄工抄他的一个朋友巴拿姆的一句话。那这么认真吗？对我说起来要，因为我讲过，我们是很准确的维护这种知识上的跟文化上的那种细腻的水平，这是我要干的事情。因为我有这种本领，有这种功力，有这种掌风啊，像武侠小说一样，我这手掌这样一来，这个风就过去了，你就感觉到我有手掌，叫掌风啊。你就知道我的厉害，为什么我变得这么厉害？这是我的个性嘛。我不要做好好先生，我不要做那种使每个人都喜欢我的人。你恨我没有关系，我不在乎。可是造成个结果，就是很多人呢，在你想不到的时候、想不到的地方，都怕我，怕得要死。我给大家看一个东西，好好玩。法务部行政执行署台北执行处封条，封的什么东西呢？封的这物品是《李敖大全集》50册啊，事实上是50套啊。在2005年1月20号啊，查封的，什么原因呢？我在台湾，我恨这个国民党的和民进党的这个可恶的政府，我认为政府很可恶，所以很多的税呀，我不交。为什么不交呢？因为我穷的没饭吃的时候，你政府管我吗？所以当我能够赚点钱的时候，我能不交税我就不交。为什么我要交税啊？你处分我吗？他有办法处分我。什么处分你呢？就是个人欠税50万，不许你离开台湾，就不许出境。公司欠税，你开个公司欠税100万，负责人也不能出境，不能离开台湾。这两个制度啊，都是害人的。第一个，为什么我在台湾做生意欠税呢？100万呢？因为生意做不起来。可是你让我还这个钱，还交这个税，你要给我机会啊，我可能到外面去做生意，到香港、到欧洲或者到中国大陆，我赚了钱才能交税啊。你们又不让我出境，你把我扣在台湾，所以呢，永远变成个死结，人不能出境，税也不能交。可是国民党、民进党政府，他是把你扣住，欠公司欠税100万，负责人不能出境，那个人呢？个人欠到50万就不能出境。李敖也欠了50万，不能出境。老子不要出境啊！我从1949年来台湾，一直没有出境啊，10年、20年、30年、40年、50多年都没有出境啊。可是阴错阳差，香港凤凰电视的老板，我的好朋友刘长乐，硬是要安排我到北京、到上海做一次演讲。我说我不能出境啊。刘老板说你去想办法嘛，交税嘛。我说我不愿意交税。刘老板就跟陈文茜讲，陈文茜就想办法做了手脚。我所谓手脚不是坏的手脚啊，就是他说有什么办法可以使李敖能够出境啊，不交税能够出境啊。好，有一个好人出现了，这个人呢叫做王金平，立法院院长啊。他居然给这一点的王金平到现在都不承认啊，他给税捐稽征处间接的劝导，说李大师现在要去大陆演讲啊，要出境啊，等他回来再交税，这个事情不谈啊，你们可以扣他立法院的薪水。所以我的出境管制为这个个案解除了，我居然能够出境了，欠的税没交，人都出境了啊。原来放我一个月假，一个月回来以后呢，再继续又不可以出境了。这是有这么一个有趣的现象。可是当时我没有交税的时候啊，国税局就找我，我说啊，我有一些《李敖大全集》，每一套呢40本，精装的，你们可以先查扣好了，你们去拍卖好了，交税好了。他们查扣了，
查扣了有趣的什么现象，这笔书到他手里以后啊，他变成了烫手的洋芋啊，他怕的书风吹雨打太阳晒或者受潮，就把它放在一个好的房间里面，就用冷气空调就吹这些书，吹这些书一路吹到了最后他们还给我了，我要回来了，吹了一年，我的书在空调房里冷气房里享受了一年。证明什么？证明法务部的行政执行署啊，就国税局把这个批丘踢给他们以后，他们在执行的时候，他们害怕这些书万一受到了一些伤害或者受到了一些损害，李敖找他们算账，所以呢他们把这个书啊特别优待一年，吹了一年的冷气啊。我这个故事告诉大家，就是你想不到在什么地方有什么人会怕我，并且怕得要死。多少年以前 TVBS 周刊推出来提出一句口号，叫做活在台湾做你自己。我告诉各位，只有李敖做到了，2300万人只有我李敖做得淋漓尽致。一般人要想做你自己那么痛快吗？看看我的好朋友郭台铭，看到没有？做自己吗？根本立刻就出事啊！新闻局郭冠英啊，立刻就出事情啊！这就是我所说的例子啊。为什么有这个情况？有一个人，他写了一篇文章，叫做“李敖现象”。他用个笔名叫做李索斯啊，李索斯，李索斯，什么是李索斯？什么人写的这篇文章？告诉你，凡是这种找不到作者的这种用的怪笔名的人，你们只要想他是新闻局被开革的郭冠英就没有错啊，就叫郭冠英现象。我所说的这篇文章果然是郭冠英写的。你们以为郭冠英只会写范兰钦这些假的，其中有一个就是李敖现象。这篇文章啊写得极好，我觉得他那么样的了解我，所以呢我给大家念一两段，告诉大家怎么样的了解李敖啊。这篇文章啊在1998年12月11号写的，他说与李敖做朋友会把所有朋友都得罪光了，你跟李敖交朋友，你会把你其他朋友得罪光，因为他把你所认识的人都骂光了，他又会骂，骂得狗血喷头，骂得淋漓尽致。还有个危险，哪天你犯了他那愤世的标准，你也会被骂，骂得很惨，但他像个猪笼草，你还是很容易被吸进去，全身而退是幸运，大家大都是给吃得骨化无存。所以我说郭冠英的文章写得蛮好的啊，很简练啊。做他的朋友很累，因为他标准很高，很容易就被打成他的阶级敌人，同与他那么好斗的人大概只有一个，就是毛泽东。毛主席说十亿人不斗行吗？李敖说这个鬼地方不斗行吗？啊，看到没有，这就是李敖的意思。今天李敖这种好斗的性格，郭冠英学到了一点点，结果害得他被新闻局开革，丢掉了460万的退休金。李敖语妙天下，我今天在电视里面公开爆料，
告诉大家，被新闻局最近开革的郭冠英，他的笔名绝不是一个，也不是两个，好多笔名。其中，他写了一篇文章，用李索斯做笔名，写了一篇《李敖现象》，《李敖现象》啊，我把它念一两段给大家听啊。郭冠英说：“有人赞美某人，说是一人敌一国。”李敖当之无愧，他敌一党，敌一岛，敌一家，所有的敌都是从敌那家而来，那家就是蒋家啊。那家是谁大家都知道，而且看来他成功了，他可算国骂了。因为我写了七本书干蒋介石，另外还跟王荣祖教授合写了一部《蒋介石评传》啊。郭冠英说：“以前家天下时代，他人人厌；现在还是很多人厌之。有人具名王八蛋，骂之反被骂；但更多的人敬之，敬爱李敖，爱之，佩服之，崇拜之。他终于成了一个现象，一个台湾的重要文化政治现象，台湾的重要文化政治现和政治现象。而这个现象还是单枪匹马的，因为李敖一直单枪匹马。”郭冠英说：“李敖是一个堂吉诃德，但又不权势，他不骑骤马，他有点钱，而且把风车房打得稀烂。”这是郭冠英笔下的李敖。他最后说，李敖就像一个冲入风车房的南坡，一阵机枪乱扫，把那吱吱叫的风车打停了。但拿了刀要杀那出卖他的人吗？到处是他出卖他的人，台湾岛上啊，因为是国民党统治天下，他下得了手吗？他杀得光吗？把枪一丢，出得门来，家也没有了。他胜了，但整个战争败了。他还是要与他同族的人苟活下去。他们现在都来向他握手，向他致意，尽在不言中，但也没有意义了。他们成了永远的难民，大家都老了。郭冠英这段话是特别指当年盛极一时的新党，这些以外省族群为主的这些人。当然新党很多也是本省人，为什么呢？郭冠英看法很敏锐，他跟我有一次讲啊，好玩，他说：“李敖啊，你晓得不晓得，这些泛蓝的人，新党的人恨你恨得要死。为什么恨你呢？因为你说中华民国亡国了，你骂蒋介石，你骂孙中山，你骂中华民国，你骂国民党啊，大家都恨你，觉得你把这些偶像这些都给拆穿了，大家都恨你。可是这些人为什么拥护你？为什么佩服你？为什么赞成你？甚至新党还把你推出来选2000年所谓的总统。为什么？因为只有你能够替他们吐这口气。他们这口气，什么人敢骂李登辉啊？什么人敢揭发李登辉是共产党出身呢？什么人敢瞪着眼睛说你们民进党骗人呢？什么人敢说台独是假的？都是你李敖敢。所以这些实录的族群，他们发现只有在你李敖身上才能为他们扬眉吐气。所以即使纵使他们恨你，觉得你骂孙中山、骂蒋介石、骂中华民国、骂国民党，可是他们还忍不住的要拥护你，或者私下里给你鼓掌，私下里投票给你，就是这个原因。郭冠英的看法真的很敏锐，他看出来我在台湾如何定位。
他说我不是堂吉诃德，说对了啊，因为呢，因为呢，堂吉诃德在西班牙文学里面，啊，他是个疯狂的武士，他看到风车是敌人，他要打这个风车，可是堂吉诃德有一个真正拥护他的人，就是他的仆人山差帮，他比堂吉诃德还疯狂啊！我李敖连个这样的仆人都没有啊，所以我比他还孤单。西班牙大画家达利笔下的堂吉诃德和他的中仆山差帮，堂吉诃德后面的山差帮啊，这有名的这些画。关观应因为在整个的圈子里面串，他是新闻局的人，所以呢他的消息灵通。他写了一篇文章，揭发了一件事情，就告诉大家当年江南案是怎么回事。他这一次谈到了江南死，他提供了官方的内部资料，偷着给了江南的太太，由江南的太太根据这些资料了解了国民党政府的内部情况，打官司。郭观应可以做这样子又双重人格又违背职务又侠义的一个事情，可是他查出来一个真相，就是本来躺在这里的人是李敖而不是江南。当年要把江南干掉的，当时下达真的命令的人，是不是情报局的汪局长，而是国家安全局的汪局长。这个人叫做汪静旭。汪静旭，汪静旭是什么人？汪静旭就是在美丽岛事件的时候，他是负责治安的将军、军头，多少钱送给的啊？这是这张照片。你们以为李登辉什么台独啊？台个屁独啊！当时美丽岛事件的时候，他是送钱来赞助、赞成抓人的。这就是李登辉的嘴脸，这就是汪静旭上将。汪静旭要求制裁李敖，透过黑社会竹联帮制裁李敖。可是这些竹联帮的人正好又认识了情报局的小汪局长，小汪局长说应该先制裁江南，于是这批人到了美国把江南给干掉了。所以郭观应查出来这个真相以后，他写了文章告诉全世界，当年要干掉异己的第一名是李敖，结果阴错阳差江南替李敖死掉了。为什么替我死掉了我安全呢？因为事情闹大了，事情闹大了以后造成好多结果。第一个，蒋经国承认派出去的凶手是情报局训练过的。第二，蒋经国重新宣布从此我们蒋家人在政治上不再接班了，啊，所以呢，这件事闹大了，因为闹大以后呢，我变成安全了，所以我每次看到我的朋友江南被打死的这个样子，我就想到江南是因为我而死掉，他是我的替死鬼，啊，为什么他们要把我干掉？因为国家安全局、国民党的负责情报的这些人。真的知道李敖才是真正的从根上面把他们挖掉的人。这个局长汪静旭局长，其实如果我不算高攀，我跟他还是老相好，虽然他已经把我忘记了。为什么呢？他曾经在一个本书里面，一个名单里面公开点名说李排长，我说有，原来他是我的预备军官时代的我的师长，我做少尉的时候他是我的上校师长。李敖与
妙天下，这就是我所谈到的当年的国家安全局局长汪静旭上将。我认识他的时候，他是陆军十七师的师长，上校师长，我在十七师里面正好做少尉的排长。因为我的思想有问题，所以呢我没有能够派到前线，派到金门，因为他们怕我在前线不老实。我留在后方可是害死我，为什么呢？因为我参加了几次重要的军队的训练，襄阳演习都是我参加的，我亲自参加过襄阳演习，早晨还在嘉义县，晚上已经走到了，一步一步走，走到了高雄县啊。所以我是经过很大的艰苦，当时我的师长就是汪静旭，他是上校师长，他我们可以看到他会串起来，因为他是何应钦的侄女婿，何应钦没有儿子，所以侄女就是很贴身的亲戚，他是何应钦的侄女婿。何应钦做过陆军总司令，他是跟蒋介石关系非常亲密的一个高干，所以汪精旭爬得很快。他不是普通的军人哦，他是南开大学电机系的学生哦。当年为了救国抵抗日本，他书也不念了，跑去当军官学校，做军官，入进军官学校，后来变成蒋介石蒋经国的重要的宠臣。他很快的就升到了工兵学校校长，后来做了国家安全局局长，直到江南岸出现以后他才换途，才受到了挫折。这就是汪精旭，他觉得想不到多少年以后他曾经间接的下命令要制裁李敖，把李敖用黑社会的方法干掉。可是我李敖洪福七天，我也没想到我当年的师长啊忽然当了国家安全局局长，而我自己又变成了登记有案的这种捣乱鬼，要被他们密裁干掉。阴错阳差我躲过一劫，江南就这样子替我死掉了。所以我想起来，人生的成长里面运气是多么重要。清朝的曾江大吏曾国藩就讲说，人除了有学问有品格能干以外，一个重要的条件是运气好。曾国藩在跟太平军打仗的时候，打败了仗要跳河自杀啊，都被人家拉住啊。在那种兵败山倒之际，败军之际，他还能够翻身，最后平定了大乱，这是曾国藩。所以他说人的运气好是很重要的。我跟大家说，我不是迷信的人，可是我也相当的觉得运气好也是很重要的。譬如说我年轻就占尽了便宜，我的敌人都比我老，他们死的死，并且一死死了三代，我跟蒋经国的儿子同岁啊，他第一个儿子长子蒋孝文也生在1935年，他跟我同岁啊。可是蒋介石死了，蒋经国死了，蒋孝文死了，蒋孝武死了，蒋孝勇死了，蒋经国的私生子张孝慈也死了，他们一路死下来，对不对？可是我李敖还活着，我的老师长汪静旭师长他现在也老了啊，可是呢他现在在杀我也不会杀我了，并且他们午夜梦回之时，他们也会有一点良心去想，当年给蒋家做走狗是不是正确的事情。他们一直以为自己在效忠中华民国，可是中华民国没有了，效忠蒋氏父子，蒋氏父子也死掉了，他们一辈子追的什么东西？后来汪精旭局长
做了华航的董事长，陈水扁上台以后，还不是一道命令就请他下台？他们这些军人能够维护他们当年的主子传给他们的这些衣钵传得下来吗？他们维护得下来吗？所谓的五大信念、主义、领袖、国家责任、荣誉都没有了，最后呢，自己青春也不见了，只是阴错阳差的留下一个他当年的李排长，把这段故事全部的讲出来给大家听。可是我告诉大家，我所以能讲这个故事，是因为有一个人他通风报信泄露了这个秘密，这个人就是最近被新闻局开革的郭冠英先生。